他拿的是什么？这个呢就是不锈钢的针啊，这是刚到快递我拆开的。咱们搞维修呢，经常需要用到给电路板透啊，因为有时候你拆下一些元件呢，使吸气器吸的不是特别干净，所以说呢，你需要使用这种不锈钢的针，把那个眼儿给它透开，然后才能方便你插入元件。或者有一些双层板带过孔的那个洞呢，你需要扩一扩。这个怎么用的呢？和如何选购呢？咱们一起跟我看视频啊！大家好啊，咱们搞维修呢，有时候呢需要给这个电路板啊摘电路板的某个元件，比如说摘这块是吧？摘完以后呢，使这个吸气器呢吸完了呢，一般效果都不是非常好。它这个两端呢会有一点点残吸啊，比如说像这个保险这个位置，看了吧？这个位置，你吸完以后呢，会有一些残吸，这样式呢，你在焊元件时候不好焊。还比如说有些板子呢是双层板的，这样式呢，你不好透这个过孔，对吧？一般呢常见的就使这个空心针透，但是效果也不是非常好，所以呢建议大家使用这个工具啊。这个呢就是不锈钢的那个，就是个不锈钢的钢针啊。它有很多种型号啊，这个主要是很便宜啊，大家看，我再拆一盒，大家看，再看这盒啊，它有10个，我查了，它有10个针，这样式呢适用于各种眼儿，多大的眼儿呢用多大的针。它原来带的呢是平的，原来这个头是平的，使用呢效果不是很好，所以呢大家要给它磨成这个。大家看，要给它磨成尖儿啊，磨成尖儿，这样就好透了。我遇到这个眼儿呢，咱们就轻松的就透下来了。或者多层板呢，穿过孔的时候呢，也很方便啊。现在呢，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透啊，非常好。随便找个针啊，用这个针吧啊。然后呢，比如说这个我用烙铁啊，我现在已经呢，假如我需要把这个眼儿给它透是吧？然后大家看，大家看了吗？带的吸都透过来了。有一点没透过来的原因呢，是因为这上面吸多啊，咱们把这个吸给它整净了。尤其是拆那个双层板的时候，有些板呢那是两面带焊机的，大家遇到过吧？非常麻烦这个眼儿。这样式呢，有了这个工具呢，透就很方便了，方便了不少。当然了，这里也没有那种双层板的给大家透啊，就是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工具啊，建议大家买。主要这个针呢很便宜啊，非常的廉价，建议大家呢买几个，因为它是不锈钢的，所以说呢，比如说你这个焊盘哈，这种直插式焊盘，你那个使吸气器透完了呢，很多人会发现还有一点点这个眼儿啊，是不是啊？非常的难搞，使烙的时间长，容易把这个吸呢，这坨吸给把这个板子呢烙没皮了，所以说呢，建议使这个不锈钢这种针啊，这样是很轻松就扎出来了。当然这个不是太成功，因为我没有双层板的啊，大家呢自己网上搜一搜，很便宜啊。感谢。